哎呀妈，转圈玩呢！我轻一点就行了，我怕别的吃，不要吃太多吧。啊？哎，没事啊，不用吃太多。我去给拿点爆米花放起来吧。要不要？就抱他去别的地方，他就会知道吃别的。渣渣吗？你是个大爷，说英文。要不咱们换地方，到别地方去玩去。好美呀，小布。